请了你养儿有米吃，你们也太早了吧？那个是一样的哈。哎，对，是一样的。来了来了，梨子来了！谢谢你们。来，那个坏了坏了2个呀？一个儿。哦，坏了一个，赶快捡出来，不然都把其他弄脏了。煮一下嘛，到时候你拿回家那个样子，你拿回家煮少了，你就跟我说，好。给我称2斤糙米。鸡不拿不来，明天姐姐明天拿来。梨子哦，鸡蛋2块钱一个。没来多少的呀？碰到了，我想买鸡的，我没买到。主要是我真拿不到鸡。了解了解。钱了哈，我给了钱了。好，谢谢。好。3块葡萄。可不可以留个你电话嘛？我要。要得，我给你留2只。刚才那个姐姐也是留2只，要留4只。哎，鸡蛋呢？耶，鸡蛋一下都抢空了，没得了呀！好了，鸡蛋一下都没得了。谢谢你。2颗白豆装一蛋就没得了。我到处找你啊，我没找到啊，我在外面转一圈了，我都找了一圈了。我也是找了一圈了，终于你好多呢？可不可以再上一个哟，葡萄？可以，葡萄给你。好，好，妹妹，等下我把那个妹妹的舀了来哈，不慌。你是？哎，我给你儿子你不补了，拿给你不补的啊？要补，叔叔。我拿去。拿到，叔叔快拿到。我下回来的多加成了是样的。你是好多个呀？30个。哎，对，72。这里有34个鸡蛋。好，要得。好，谢谢你。好，那葡萄。好，等会儿看那是哪个的？我的。那葡萄是那位姐姐的哈。好，那里34吗？34个鸡蛋收到。好，82，姐姐的亲了哈。我的亲了。好，那个妹妹最早来。全部都求助计算器。好，191。好，那个姐姐29。来，给我整点吧。好。18。要得18，好，那里还有100。好，先给妹妹称了来，要得。谢谢你。谢谢。行了，那儿给你称了，姐姐。过来了哈。我家吃吧。好，慢走哈，妹妹。炒米。还有糙米啊。26。加26。30个鸡蛋。30个鸡蛋。哎呦，54。123，好，对。还有鸡蛋没得？鸡蛋走起来他们都抢完了，200多，53。李子来来。没有拿鸡来呀？鸡明天拿来了呢。成了你们个人自己带计算起来了。18加18。我还有24个鸡蛋。好，还有24个鸡蛋。我那里让我选。114。谢谢你。梨子马上去拿。好，慢走。马上我去拿梨子。没来梨子。梨子7块，那个是清脆梨。我去海参的。我来2个。3个哈，3个梨子。你拿一个尝嘛。好，来2个。我没有零了。没有零钱的了呀？只有我拿那个一补嘛，对得起。有，不得起，你给我10块，正好，谢谢。好，慢走，师傅。好吃哈，清脆的，要得。还有葡萄，我去拿。哎呦，对不起娘娘，对不起娘娘。来，胡桃来了。鸡蛋背起来的200都被他们选光了，我明天会拿来。他收了的，100个一直在卖，就是不好买。好，我给你称旺点，8块钱斤，2头。梨子啊，好，我啊。
我一个一个的称，一个一个的称。好，姐姐的两撮葡萄哈，30。姐姐你的都是葡萄是不是？刚才弄完了嘛，一比哦，那点没得。好，30收到了。好，那李子和葡萄是谁的？好，你22，那里你的葡萄。22加17。39，谢谢你，我买东西你们带计上去，不好意思，39。那明儿个有个鸡公嘛，我来拿，我去。好，那都是要留5个了哈，5个去，哎。我的妹儿，你听我说完了。40，要得你帮我算起。我给你算起的。好，给你29。好，你的东西全部放这儿哈。姐姐的葡萄，好，要得，我记得到你，就是在评论区里面很多人都说你那个姐姐很好，帮我们撑伞。哎呀，好。好，对。给我留点蛋。要得榴弹，还有他们几个人的鸡，6点多钟来。好，慢走，姐姐，啷个走出去？啷个出去？我给你端开。好，不谢你，不谢。谢谢你们，鸡吗？鸡25。李子，李子这儿，清脆梨7块，葡萄8块。来，姐姐，够了哈。还有梨子，现在成了称东西的机器人儿一样，一直称。12的意思不？那个下黑葡萄它成熟了之后很容易掉。不好意思，那个米吗？那是糙米，就是这个梨子是清脆的，你尝嘛，脆的，有甜味儿。对，网上也有网店儿，卖的东西全部都是一模一样的。我叫你名字没有娘娘记到的。上次也是娘娘说书籍下乡，是不是你？今天书记去全部去弄梨子去了，他忙不赢了，在网上买的吃完了哈。一模一样的，但是它都是要贵，都是贵到运费上面去，有运费网上。哎呀，汗水都宣传了。来，水果大几盒。好，那个是娘娘的39，还有不金，现金好，刚好50。娘娘，我给你扫一下哈。谢谢你们。葡萄吗？8块钱一斤。梨子好不好吃？你尝一个嘛，那个梨子是清脆的，又脆又甜的。你们尝嘛，尝一个嘛，7块钱一斤。我送你一个，有点粗鲁我那个。妹妹，你们的葡萄48，再称梨子，马上我给他们称了来哈，35的7块，你帮我记到还哈。我记，好，谢谢你，慢走哈，帅哥，哎呦，收你18块钱，大哥，好，今儿来买蛋没买得到，明天再来，明天有蛋有鸡哈，慢走大哥。在这环保又健康。好的，娘娘。谢谢你。要得，水果大作战，看来夏天卖水果是正确的选择方式耶。在那里，清脆梨、葡萄、梨子，还剩下那一点了。梨子，对，那个脆管的它都是外观很丑，不好看。好，买几个？你看它皮子长得有很多那种斑点。给你算12块钱，姐姐。带来的100多斤葡萄全部卖空，下架。现在都剩下一点点糙米和一点点脆管梨了。看那2样哪个先卖完哈？买好多斤米呢？10斤。50块钱。好。我上回买的2斤就够了，可以。还好吃哈，主要是我们那个米很新鲜啦，现磨出来的。那是糙米，是不？保留了胚芽和米衣的米，健康米。我们没有任何添加那个米，看吧，我豆腔那个头袋子都闻得到那个米香味儿，稻谷的香味儿。对，是的。
一起走呀？我不晓得。那是老玩意儿啦。哦，这个好轻松。师傅慢着哈。母鸡是有4斤多、5斤多的那种。最后那一点买到，买了的，对呀。那我上。好的。尝嘛，拿起尝嘛，拿起吃嘛。哎，那里有刀。梨子卖空了。对，亮亮你拿回去看嘛。我们那个米都是新鲜现磨的。好，煮那个米要提前泡个10到20分钟再来煮。煮稀饭哦。可以啊，稀饭很香，那个熬稀饭有很大的米香味儿。慢着哈。哈哈哈！谢谢你姐姐，还送吃了我半个梨子，结果你还来照顾我生意来了哈。卖空了，又是收钱环节，开心时刻。今天村里面的水果打主力，一共卖了有3000多块钱。收摊儿，下早班。勤劳的燕儿有米吃。亮亮，你来好早，那儿才5点多钟。我还说今儿我第1名了。哎呦，摆摊儿生活开始。哎呦，乖乖的哈。这一只公鸡。不要搬，它应该要啥哟？好，慢着哈。开张了，一只公鸡，一只母鸡。一只公鸡，一只母鸡，好事成双，一对一对的。啊，你啄我，师傅看看嘛。不是水煮鳖的，谢谢。买了2个烧鸡。哦，那只鸡，哎呀，你啷个跑了的？你们喜欢吃白皮的鸡啊？喜欢吃白皮的，我们也可以喂。以后，他脚撑到后头的这个少了10多块钱，114.5块5，比那个还要大点了。好，要得师傅，有喊那些爷爷边，慢着哈，师傅。什么嘞？啊，都啥了？很早都出来了哈，糙米、母鸡、鸡蛋嘛。今天那个鸡蛋还稍微要大一点。谢谢你每样都给我买了的，25一斤。那母鸡在生蛋，妹妹的啷个好提哦？今天公鸡还比较受欢迎耶，那是糙米，对，6、7个月的那种公鸡正好吃，用那红烧凉拌很好吃的，肉刚刚好。好，慢着。我在这里摆来了。那会儿告哈儿江叔叔他们家的那个大公鸡，好不？这里上次都是买的母鸡哈，70。好，20个哈。好，亮亮，我下会儿记到起带那种口袋。那次带落了，下一个星期来。好，嘿，那个公鸡还好卖耶，还剩下2只公鸡了，大小都是一样的，10块钱。它做工都是有点粗糙，但是那种经济实惠。哎，好热，我还可以买完了。我说糟了，捡起来了。买鸡蛋，6颗鸡蛋。哇，你太凶了你，下边来。好。对，天气热了哈，好，慢慢的，慢慢的走。你小是小，你一天凶得很嘞。25块钱1斤。俺们买的鸭子好吃。鸭子哈，炖汤吗？妹妹慢走，拜拜。脚捆起的的嘛，它不得跑噻。这鸡母是好重要。公鸡母鸡都是一样价嘛。母鸡在生蛋，那个鸡4斤4两。那个米是啥子米？那个米是糙米，4斤4两。它都是要跑也凶得很，那个鸡，而且它要做人，你摸它嘛，它在生蛋呢。生蛋鸡有蛋呢？肚子里头有蛋，有鸡蛋。妹妹那里那6颗鸡蛋。我那个4斤。把它屁股掏到就好了。乖乖，坐好。
哎呀，这样放它都要乖些。4斤6两。哦，4斤6两。好，谢谢。四方套一下。没有啦，带来了5只公鸡、5只母鸡，都剩下2只了。哪个啊？就是25块钱一斤。娘娘1份价钱1份货，你吃了过后你都晓得那个鸡好不好吃了。娘娘那个鸡蛋，入口鸡蛋好香，它胆固醇含量要比粉壳的要低一些。20，好慢走。哇，还剩下1只大公鸡了。今儿除了鸡蛋是畅销款以外，那些鸡也成了畅销款嘞。好，乖乖的哈，给你点米吃。那个溜溜怎么样？啊，10这个哈，还有2斤炒面哈，白米吗？对，还10块钱，搞忘了。减40个呀，好，谢谢妹妹。32，你买给你们孙娃子吃啊？我买个孙娃子吃。你自己不吃啊？自己要吃啊，你光留给你们孙娃子吃。哎，你啷个个人跳到秤上去呀？你这啷个卖嘛？下来。那个几块？啊，个人自己上秤称哈。20。那个卖嘛去？啊，30，哦不是25，捡起来，给你捡起来。好，找你65。好，慢走。这是啥子蛋咯？那是5盒鸡生的6颗鸡蛋，2块钱一个。新鲜的，都是新鲜现打的。哎，你又跑到秤上去哦，你啷个？今儿带来的10只鸡，都剩下你一个了。今儿鸡害怕要成第1名了，给你。我们1个星期来1次，所以说你那个米拿回家，第1次煮你可以要得，好的，你可以煮一会儿稀饭吃。好，谢谢你。吃得到吗？谢谢。下个星期5，我发朋友圈你都看得到我要卖什么东西。我要个鸡公，我来照。称回去告一下嘛。你可以吃不来，你可以煮会儿稀饭来告一下，香得很。25块钱一斤。25，看到哈？好的。耶，今儿鸡硬是第1名嘞，给你算130块钱嘛，拿回家红烧安逸。公鸡卖完，母鸡也卖完，今儿鸡第1名。啊？原来都是在那个位置吗？差不多都是那个地方，蛋的颜色都不一样，大小也不一样。那鸡蛋，2块钱一个，16、17、18、19。你第一会儿拿起煮的话，可以煮白水蛋试一下，它的口感都能试得出来。那点微信。好多钱了？3个算一算10。刚才给别人留的还少留了10个。好，谢谢。不好意思，买到了。我就是觉得你来了几会儿，好像都没买得到。那个米，谢谢你，慢走啊。那个米啊，5块钱一斤。鸡都卖完了。今儿对。鸡今天还卖成了第1名。我是买薄壳弄了哈。对头，保留了米皮和米衣的，我们那个米都是现磨出来的香。好出来。妹妹，你可以在网上下单嘛，我们网上有。我们发的都是顺丰，坏好多个都要赔你的。那里看嘛，那上面有蛋有米，就是一模一样的，全部都是新鲜现磨出来的，5块。对头，那个米保留了胚芽和米衣，它吃起营养一些。烧鸡是哪的？烧鸡吗？15块钱一个。那个没得办法少的耶。手工编的。好，慢走。要不要拿一个是？只有那3个了哈。那3个不怎么好嘞，下个星期我都给你留起。1个小时4点钟就要出发，到那点儿的话都是5点多钟的样子。对，有那个青苔才能辨别出它那个米新不新鲜。哪个要2斤？5块钱一斤。那我买了18块钱的，可以。没，好，成交亮。那样子你都不白跑了，你跑了几会儿？跑了几趟了。哎呀，好热呀，那里好晒。好，亮慢走。哎呦，好晒哟！我要落一个地方了。烧鸡，那个烧鸡看要不要得？看看要不要得？
那个洗得脱不？洗得脱。对，好，谢谢。你煮会儿稀饭告一告，但是那个米要提前泡。呀，没得了，没得了嘛，要得，好的。想买点蛋哈，要得，我下周多拿点来。下周？哦，叔叔脚不方便哈。好，慢慢的。哎，糙米卖完了，就剩下那点儿白米了。我这一下嘛。哈哈哈。一下好哈，要便宜点嘛。一下呀，我给你称称看嘛。6斤可以不？6斤多，给你算6斤。10块钱。那个烧鸡感觉不是很好嘞，最后一个有点那个。这个大小都是一样的，10块钱。都是。好好，逛菜市场更有烟火气些哈。谢谢你，慢走。好，卖空，所有的东西也卖空卖完，最后都只剩下3个楼了，留到下个星期卖。手机上面的加上现金，一下卖了有2300块钱。走到回家。都是。那个大哥他听了你的话，他说一下买嘛，结果他一下子买了。走了，回村了。对，今天又来了。走了，爷，你也数钱了呀？我那个卖的几个钱能的。走了。那种彩色的油菜花儿结出来的籽籽，是不是彩色的哟？它榨出来的油是不是彩色的哟？飞贝，快儿跟上！春天都是百花齐放的季节。在我们农村，像那种荔枝花儿，还有油菜花儿、李子花儿、桃花儿，全部都开放了。你看，那满山的翠管梨花儿开得好好哦，过2个月都可以吃翠管梨了哟。哇，那片蕨苔，好多！今儿挑战打50斤蕨苔，再接一根儿。耶，这个上面还多哈。那一片以前是茶山所以说有很多那种蕨苔，现在都种上沙树了。看像那种长得有毛毛的，我们那边都不采它，是不是？奶奶，你采了好多了？每个好点儿。过去回去吃。我吃不到。吃的多噻，拿来晒干了吃。上午都出来的了。
你都在这儿踩，我走其他地方去。反正慢慢清个嘛哈。耶，飞白找到的位置还多耶。贝贝，回家了。哎呦，那个木姜子花开得太灿烂了。摘野菜它都是有眼儿，本来打算是摘50斤，结果摘了2趟，摘了70斤了。头茶春芽儿给你搬起去城头卖，价钱好好哦，卖得。第二茬发起来没得啊？现在没得发起来，又发成绩了。但是不多，是不是？赖婆婆的杨梅树还有好多块，10几棵哟哈，隔不到好久就可以摘杨梅卖了耶。70斤蕨苔最嫩的部分终于把它整理好了，但是我感觉我是得罪了雨神了，天空下雨了，晒那个蕨苔的事情恐怕要拖一段时间才得行了。哎呀，我是不是真的得罪了雨神了？一晒东西都下雨。最后用美食来结束那一天嘛。春天都要吃花，虽然说没啥子味道的，但是要有那个仪式感。加点木姜子花，加点葱段。炒好了，把它丢到灶坑头烧去，过一过的送。烧的海椒，把它拿下来蒸起，木姜子花也倒到里头去蒸起。拿2个皮蛋。白鸽在空中漫舞，快乐也在阳光下就飞扬在。贝贝，那个大鲤鱼快回来，吃皮蛋吃不吃嘛？啦啦啦啦啦啦啦。贝贝，吃饭了哟。木姜子花，哇，太多了，给一点。
满满的木姜子味道。这边，这边来，吃出木姜子味道没得？一口一个呀你，